家跟我学，学说中国话，学说中国话呀，朋友遍天下。妈，找你，找你啥事儿？你爸今天要开家庭紧急会议。大过年的开什么会啊？谁知道？哎呦呦！系着领带太费劲，差点系成死扣。爸爸，您这是？咱们家有外事活动，苏珊来了。苏珊来了就叫外事活动？苏珊代表美国政府，可我们代表了一个中国家庭，要注意形象。爸爸，那嗑瓜子的时候也穿成您这样啊？那倒不是，这我就放心了。是穿成这样，根本就不许嗑瓜子。在客人面前要站有站相，要坐有坐相。微笑时，要不多不少，露出八颗牙。哎呦！哟，怎么了？牙疼，明天我得去拔一颗，剩七颗了，可怎么乐呀？妈，您哪戴一口罩，上面画八颗牙不就行了？我这大獠牙，严肃点，严肃点。从现在起啊，谁也不许乱开玩笑，要时刻保持礼貌、优雅、文质彬彬的风度。爸，您这累不累啊？您这是规范过度。哎呀，还是顺其自然好。打住！我要求你们以我为榜样，向我看齐。哟，小勇，你早。你早，我是第一个来拜年的吧？人呢？你不就是来找麦苗的吗？别胡说，咱俩是好哥们儿，你爸爸就是我大爷，我是来看大家的。嗨，我爸妈刚出去拜年去了。麦苗不在家。麦苗啊？不知道。嘿。他来了，他是谁？嘘，先逗逗他啊。小勇，哎，你认识我？你不就是那个开饭馆的小勇吗？啊，是啊，可是你是谁啊？你连我的声音都听不出来了，麦苗。正是。哎呀，麦苗，你整容了，整得真像外国人。我像外国人吗？哎呀，太像了，你比外国人还像外国人啊。我本来是外国人。哦，我没见过中西结合的双簧。哎呦，大爷大妈，你们回来了。小勇来了，我来给大家拜年来了，祝大家新春大喜。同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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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爷，您身体怎么样？挺好挺好。大妈，您身体怎么样？挺好挺好。这位外国美女是谁呀？她是从美国来的苏珊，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你好。麦苗的好朋友就是我小勇的好朋友。来，坐坐坐。你好你好。你身体怎么样？你怎么也说这句？看他学的。我请大家到我那吃饭，为迎接麦苗的好朋友苏珊小姐。哟，小勇，你早。你早。大爷，您身体怎么样？挺好挺好。您早，您早。Good morning。您身体怎么样？你身体怎么样 ？How are you？ 您早，你早，或者一个简单的“早”，都是人们早上见面时常用的问候语。
如果亲戚朋友熟人之间有一段时间没见面，那么见面或打电话时还可以问一句身体怎么样，以表示对对方的关心。李老师您早。你早，苏珊。老李，你早。哟，是老王啊，好久不见了。可不是，你身体怎么样？还行。我代表大家祝苏珊在新的一年里一帆风顺，天天向上。考试得满分。谢谢大家。祝我爸我妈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越活越年轻。我祝你们年轻人啊，事业有成，前途无量。祝小勇的餐馆生意兴隆，财源滚滚。也祝我们家乐乐学习进步，快乐成长。谢谢。那我祝小伟早日把女朋友带回家。哪壶不开你提哪壶。哎呀，哇，那么多祝福的话，这是我可以练口语的好机会，我也来说几句。舅舅身体健康啊。谢谢。哟，你真干了。当然得干了，客人敬酒不能失礼。我就舅舅万事如意。谢谢。还喝呀？必须得喝，尊重女性是男士应有的风度。我就舅舅越活越年轻。谢谢。哎呦，你别喝高了，你酒量行吗？这不是酒量不酒量的问题，这是保持中国老头形象的问题。哎，苏珊，你的学习能力很强啊。刚才的祝福话他都学了三句了，还剩四句。对，我就舅舅事业有成，前途无量。谢谢。我就舅舅学习进步，快乐成长。我就长不了了。对，还是换一句吧。对，那我就舅舅早日把女朋友带回家。下面由李文茂给大家表演节目。李文茂就是我。我就是李文茂。谁还不知道你是李文茂啊？喝高了，喝高了。在座的中国人知道我是李文茂，还有外国人不知道我是李文茂。啊，我现在知道了。舅舅名叫李文茂。演出开始。你快乐吗？我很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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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快乐吗？还要求别人注意形象呢，他自己现在都这形象。他就是为了注意形象，他才喝成这形象。嗯，你说他都已经喝成这个形象了，他还能要求咱们吗？哎，等他醒了，咱们逗逗他。你快乐吗？我很快乐。
我怎么睡这儿了？您非要睡沙发，我们不让您睡沙发，不让您睡您还跟我们急。苏珊给您敬酒，您不好意思不喝，还非说要保持什么中国老头的形象。为了保持中国老头的形象，你就喝醉了？保持形象？我西服呢？哎呦，还穿西服干嘛呀？昨天您那样子已经原形毕露了。原形毕露？你忘了？我没忘，就是根本不记得。你昨天喝醉了那个样子，简直像个小孩，比三岁的小孩还小。那个闹腾啊！哎，我昨天什么样？反正昨天您是喝多了，到底什么样您可以自由想象。我躺在车轱辘底下不起来。没有，您是直接就出了到桌子底下去了。哎，还有，您还表演了一些节目呢。你快乐吗？我很快乐。而且，爸爸，您在表演节目的时候，不仅露出了前边的那八颗牙，把后槽牙都露出来了。哎呦，李文茂的形象啊，毁了！苏珊已经把你昨天的形象录下来了。啊！苏珊不敢录下来。哎呦！我很快乐，你快乐吗？我很快乐，你快乐吗？我很快乐，你快乐吗？我很快乐。Are you happy? I'm very happy. 在汉语中，动词可以做谓语，形容词也可以做谓语。形容词做谓语时的三种形式是肯定式、否定式、疑问式。小伟，你最近忙吗？不忙，有事吗？苏珊刚来，可是最近我比较忙，没有太多时间陪她。你是想让我多带苏珊出去走走看看，对吧？没问题呀，我现在就带她去颐和园。不用这么急，明天再去吧。哎，你们要出去啊？我要带苏珊去颐和园看看。今天外边天冷，你们得多穿点儿。苏珊，你的这件衣服真漂亮。真漂亮，特别好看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你不用说不客气。大过年你媳妇加班，把你妈快累死了。瞧这边，这边，哎呀，我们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快乐吗？我很快乐。这苏珊怎么了？这是？你快乐吗？啊，来来，快坐坐。很快乐。哎呦天哪！哎呦，这，哎，啊，哎，中国酒，好酒。哎，这是上哪儿了？喝成这样啊？我们路上碰到一帮留学生，他们非要在一起狂欢。喝什么酒了？两个过的头，二锅头。哎，你可回来了，快把你昨天给我录的那段让我看看。就是他表演的时候你给他录的那个，看了他就踏实了。给不给呢？给不给呢？不给。得，这位也喝多了。不不不不。苏珊说他要模仿您当时表演的样子，因为那样更生动。来，哎，现在由我李文茂给大家表演。李文茂就是我，我就是李文茂。你快乐吗？我很快乐。你 happy 吗？我很 happy。还要求别人注意形象，我自己都这样，自己不住了。